嗨，我是金鑫。最近在中国有一个女游泳运动员非常火，她的名字叫傅园慧。她怎么火起来的呢？就是在奥运会上，她比完赛，记者去采访她，对她提了一些问题，她的答案都非常的有意思，非常的可爱直率，让大家看到了她可爱的性格，所以她一下子就火起来了。他的答案呢也非常的具有魔性，魔性，这也是我们今天要学的一个词，叫做魔性。魔是魔鬼的魔，魔性。魔性的意思呢，指的就是非常古怪，很不一样，很特别，但是又很有意思，又很有意思。我为什么会说傅园慧的答案，她的采访非常的有魔性呢？比如说记者在告诉她她游了58秒左右的这个成绩，问她对这个成绩满不满意，她回答说我满意满意，非常满意，这个是我有史以来最好的一次成绩了。记者问她，那你是否拼尽全力呢？是不是有所保留呢？正常来讲，其他运动员应该会说，我有所保留，我会为明天做努力的。运动员这样说是为了震慑对手，吓唬对手一下，证明我很厉害，对不对？但是傅园慧呢，就非常直率地说，没有没有，没有保留，我已经拼尽全力了，使用洪荒之力了，拼尽全力了。所以呢，网友就会觉得他的答案非常的有魔性，非常的可爱，跟别人不一样。这个呢，就可以说有魔性。那魔性呢，还可以形容其他的事物啊，其他的词。比如说魔性的歌声啊，金鑫老师就有魔性的歌声。比如说，好吧，非常有魔性。再比如说金鑫老师有魔性的笑声，哇哈哈哈哈哈，就叫做魔性的笑声。当然你还可以说什么歌非常的有魔性，比如说小苹果这个歌很有魔性，你是我的笑呀小苹果。这个歌怎么有魔性呢？因为它很特别，让大家听了一遍又一遍，又很喜欢，很有意思，就可以叫有魔性。好吧，今天我们先讲到这儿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要记得把它分享给同样喜欢汉语的朋友们啊，也让他们看看金鑫老师的魔性教学方法。See you next time, bye bye!